哎，各位同学，大家好，是蒋胜老师让各位久等了哈，但是迟来的哈，是最好的哈，我们把它定名，金榜题名的最后一里路哈，希望这一个简短的半个钟头，对大家在考前呢，这么炎热的夏天要准备那么多科哈。大概我看起来，共同科目以外呢，还有一些专业科目呢，大概加起来应该有8科，7到8科之多。那同学没有关系哈，老师会带领各位呢，在考前很精准的把你所学的把所读的，然后挑出重点你再从重点里面呢去最后的一个考前冲刺哈。那我们是以刑事警察人员为例呢，其实考犯罪侦查的有几个项目科目都有考第一个呢，就是关于警大的升学考试入学考试，包括二技包括警佐三类那都已经考过了，还有刑事所。硕士班都是一样那我们是以刑事警察为例那跟大家报告，大概未来刑事警察呢，如果考上以后，当然一定是到专业分发到刑事单位去了一般分局的侦查队等等那考试的科目呢，共同科目呢，大概都一样就是2科。那其他的一个部分呢？专业科目5科，总共有7科。那共同科目呢？这个部分呢，请大家参考那共同科目、普通科目的部分呢，大家也都有个别的一个讲授老师那我们就讲到我们的专业科目，尤其是犯罪侦查。犯罪侦查在以刑事三等呢特考来讲呢，大概就是申论题。2题选择题25题，各占50分那这里面我们也特别要提到3个重点，第一个就是警大入学考试的部分，就不在这一次的讲授但是给大家参考，后面会分析两者之间呢有一些互相关联另外三等的一个特考的部分内鬼呢，包括行政的。侦查法学与犯罪侦查、刑事的犯罪侦查学，两个命题一样大概都是申论题2题，每题25分；选择题25题，每题2分。那根据以往的经验呢，同学呢在选择题的容错率呢，建议各位在5题以内那申论题你最好可以。50分起码要拿个将近40分，那你上榜的机会就蛮高的那依据这个往年的经验，大概都要在75分以上那才比较有希望了尤其今年又特别竞争那建设的特考的部分呢，大概50题，每题2分那我们以下会分析它的一个命题趋势。时间的关系呢，我挑2样来跟大家报告可能会考的。包括毒品的一个死转手、活转手那还有制毒工厂的一个部分那去年108就考出来了死转手、活转手就是有交通跟买主有直接接触，死转手就是没有接触，放在置物，比如说高铁的置物箱、台铁的置物箱、邮局的置物箱，自己去拿那个部分呢用电话联系，钱进了，再给密码那控制之下交付是所有的都会考尤其行政的也会考那控制之下交付最高检察署依据的法令32之1那这个部分呢就是这样。那运用科技协助毒品侦查同学特别注意数位证据，这是我。最后的考猜了这几个部分呢，希望第二点它的范围标的还有到场的注意事项，政务处理的部分
哦，那其他助理事项第七八，扣押，尤其在扣押的部分呢，可能会结合搜索扣押，所以你这个部分呢一定要特别注意啊。那这是考题啊，考那么多，你看哇，最近这几年经常会考啊。最后谢谢各位的一个聆听，预祝大家金榜题名。